Tiene soy King. Hello， 大家好，朱昌道。最新的突发消息啦，澳门内港嘅近十六蒲对开个海面有渔船啊起火，现场啊冒出大量浓烟，火势啊猛烈，期间啊不止一次啊传出爆炸，仲威力几强大添。可能船上有石油气都唔出奇，浓烟冲天，而岸边咧有大批市民围观同埋拍片。在好远的大厦都有居民拍到浓烟冲天，在十六铺对面岸的湾仔居民都拍到啊，话大镬啦！嗱，暂时未知船上有冇人啊，相关部门已经出动开喉啊灌救紧。事发在今日傍晚7点钟食饭时候啦，消防局话接报，澳门啊爹尾雕斯拿地大马路，即系近十六铺酒店。对开的海面发生一宗火警，报案人士报称现场有船只起火，大家都看到了，海关、消防、海事局已经出动救援船到场灌救和救援。近期由于休渔期将至，陆续有渔船回到内港停泊，现场一排一排这样泊有多艘的渔船，而出事的渔船泊在中间，真是火烧连环船，相信会波及旁边的几只渔船，希望快啲救熄啲火，同埋唔好有人受伤。如果有最新嘅消息，我第一时间会再 update 大家噶。好，呢一集就睇到啦先。如果中意我哋 channel， 记得订阅，拜拜。